简直拍得太好了吧！大图，你看，好漂亮啊！挺好的。哎，等这些照片洗出来之后，我就放你那儿吧。然后我去你那儿写转系的文章，省得我妈唠叨我，烦死。顺便，到时候我可以再帮你补习一下高数。你能不能不要提这件烦心事啊？你能不能勇敢地面对这件烦心事啊？啊，走走走，回家，跟奶奶说一下。哎，我车没拿。上车。坐好了吗？嗯。慢点，别把我摔了。你不会扶住我腰啊？大图，谢谢你啊！如果没有你的话，我还不知道读什么专业呢。没想到你还挺靠得住的嘛。我一直都很靠谱，只不过你没发现而已。嗯，其实我以前挺讨厌你的，因为你总是损我。没想到越了解了之后，就越觉得你非常靠得住。每次我遇到烦心事或麻烦事的时候，你就会马上出现来帮我。想着有你在身边啊，我就觉得特别安心。哎，大东，你好好骑。夏菊。以后我出去旅游，你帮我当导游吧。好啊，可是以后你当医生还有时间吗？你陪我，没时间我也得抽时间出来。你这么贪玩啊？坐好了，我要加速喽。啊！